妈妈每天都陪在我身边，我却没有认真看她一眼。她做了睡衣给我，我却没有时间试穿。连最基本的帮她陪她我都做不到，因为我总是把我自己放在第一位。妈，安娜，对不起啊，没有陪你过年。妈，我知道你儿子人很差，我什么幸福也给不到你。安娜，过新年不要哭，妈妈有你就幸福啦。安娜，你看，无论我在哪里，你都会一直在我心里。